別問站在路邊的我在陪誰流眼淚，季節轉了，願你記得斟一杯暖水。時間若不反對，讓我衷心耿耿有花一歲。即使你退後，黃葉會吹。樹木那般可不爭不摧，寂寞隨時來臨需，想聽北風吹，你會隨人潮離去，我會替你化做樹蔭，供應氧氣，此令情緒被無視亦算進取。明白相擁多麼艱巨，我難成為人類，為你擦去眼淚，仍願苦苦高攀天光天黑辛酸唏噓跟你面對。